里有2张照片，来，我们先看第1张照片，他在看这2张。1936年的纸飞机冠军。对，你好，看得很清楚。这一张照片呢，上面写着1936年冠军，这里有一只，另外一只熊，这里有另外一只熊。不是吧？是他自己。是他自己吗？来，他怎么会有脚？他爸爸。来，这里有2只熊哦。这另外一张照片上面是1972年。好，他也是冠军哦。来，这个是1936年，这个是1972年，2个都有奖杯，都是冠军哦。来，这个是谁啊？一个爸爸，一个妈妈。这个是他的谁？爸爸。好，停，好，来，好，来，今年几年？2014年，好，2014年哦，今年是2014年，他的爸爸1936年生的，那他现在应该几岁？他爸爸应该几岁？2014年，1936年。来，应该如果这是他爸爸的话，应该已经80几岁了。如果这是他爸爸，应该已经80几岁了，是不是太老了？来，那如果这个是1972年的话呢，是几岁？1972年几岁？70几岁。好了，我是算给你们看，你们从哪里学？来。好，来听我讲哦。来听我讲，不要讲话。来，如果是1972年的话呢，这只熊现在就是40几岁。对，40几岁。那这只熊40几岁，这只熊80几岁。那这一只是他的谁？这一只是他的谁？爸爸跟妈妈差那么多吗？对。来，这只80几岁哦，这只40几岁哦。老师都知道你们厉害，来，现在呢，你看哦，来，现在有一个他的爷爷啊，以前拿过冠军，他的爸爸以前也拿过冠军，结果，所以啊，大雄这次也说，我这次也要怎么样？赢得冠军。对，这次也要赢得冠军哦，这样才不会让他爸爸跟爷爷失望。可是啊，警察来啦。警察来了，就把大雄怎么样带到警察局里面，要先拍张照，来，笑一个，拍张照。你看一下，他几公分呢165公分。165公分。180。好，这张。因为他戴帽子的关系，好。来，现在呢，他被带到警局之后啊。现在这只鹅就问他喽，来，大雄，你那天晚上在做什么？你觉得大雄有没有承认树是他砍的？没有，这么不诚实，大雄这么不诚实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大雄有没有承认哦？有啊，大雄第2天啊，在法院上面啊，大雄承认了，他说，对不起啦，树是我砍的，全部都是我砍的。他很坦白哦，他很诚实，他说，对，树都是我砍的。因为我实在太想赢得纸飞机比赛的冠军了，所以我应该要砍树啊，然后来坐直来练习纸飞机。那失败也不用把它砍烂，再丢一次就好了。对啊，他就承认了，他很诚实哦，可是他很棒，他也觉得很抱歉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我砍树会造成这么大的伤害，让森林的树干被砍光，对不起，他不是故意的。结果啊，这位法官啊，他就说，来，没关系，情有可原。什么叫情有可原？你们有听过吗？有没有听过？没有。这位法官就说算了啦，你这纸飞机啊，都是为了要练习嘛。好啦，我同情你，我就让你没关系，你砍，我可以不处罚你，可是你要来补偿哦，你就要付出代价哦，你要
这位法官说熊应该要干嘛？我可以原谅你，但是你要来做事。送回去。对，这只熊啊，这个法官就跟熊说，好啦，我原谅你，但是你一定要把树给送回去。对，你们有看到这个法官是谁？